在高雄有一名正在攻读博士的国中老师，因为行动不方便，他为了议员骑铁马兜风的愿望，就动手改装了一辆自行车。他可以手动也可以自动，他打算利用暑假的时候，利用这台很特别的单车骑遍全台。罹患小儿麻痹的林胜书骑着自行车在校园里兜风，不过他的脚可从头动都没动一下，全靠右手不停地摇啊摇，根本是台手摇车。而为了减少右手的负担，车上还装了电动马达，这台手自动七段变速自行车全是他一手自行研发。想要渴望有那种骑车的感觉，那市面上有的手动车它是三轮的，那三轮的跟两轮的那种骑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因为从小右脚萎缩，不能像一般人自在的骑单车，再加上市面上的残障车都是三轮，为了异常骑自行车的快感，林胜书花了半年的时间研发，准备要骑乘这台手摇车环游全台。有了脚踏车之后，可以骑进去那个海滨公园，就是可以比较深入之前摩托车没有办法进去的地方。手动的时速可以到达13公里，累的时候再转成电动，相当的方便。身体虽然不便，脑子却动得比别人还快的林胜书，希望可以让所有身障者都感受到骑乘两轮车的快感。